次见老丈人。小子，结婚没得？有一天晚上，梦一场，你白发苍苍，说带我流浪。我跟你说，这个是你第一次来我家，你可别给我掉链子啊！还有你听人说那些脏乱话什么，你可给我注意点，行不行？你不用了。三个小时后，表现不错吧？我今天一句脏话都没说，表现真不错。爸，快走吧，别送了，天太冷了。小伙子唱咋样？不错，小伙子，小伙子不错。哎，好好好，坐坐坐，你赶紧回吧。你瞅你瞅你这逼样，真喝。兄弟姊妹有几个？就我一个家，就你一个。没事儿，姨，你肯定是不是睡一个屋吧？我睡哪儿都行啊。然后，哎，叔，您睡觉拿呼噜？嗯，啊，跟您贵族一样，跟您贵族一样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哥哥，一会儿见家长，你紧张吗？紧张啥呀？一会儿我就告诉你爸。是不是婚事的同意也得同意，不同意也得同意。哼。我就告诉你爸，是不是婚事的同意也得同意，不同意也得同意。生活的温柔会跑到你的怀里，泛黄的夕阳和寒星的台，星空是点缀在黑夜里的彩笔，翻涌的。Hello， 哎呀。新年好呀，新年好呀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那么贵了，哎呦，新年好，新年好，新年好！哎，我也回来了，我也回来了。冷不冷啊？有点，外面有点。妈妈，妈妈，等会儿。怎么？敲啊，敲，你敲敲啊。妈，哎呀妈呀！我的做梦是，我告一声，那肯定不能告诉他。你来，不是你是开车回来的吗？啊，我开回来了，开了两天车回来的。我俩为了给你们这个惊喜，开车开了两天。我心里也看着你哥呢。结婚了，结婚了，新郎不是我，太多的难过，我该对谁说 ？DJR7，你要结婚了，新郎不是我，在这无人的家。结婚了，结婚了，新郎不是我，太多的难过。都是见爸妈，你紧张吗？紧张。我什么场面没见过呀、啊？我这过去，我大大方方就这么往这么一坐，哎。哎，给爸爸茶倒上啊！先弄半杯小鸟伏特加，弄上半杯，就来这么。小伙子，结婚没？还没结，你呢？兄弟姊妹几个？就我一个，就你一个啊！你呢？你兄弟姐妹还剩几个？今天来了小爸，帮忙水滴一下。哎，好。